有时候会正着睡啊，就是看心情。都有。就是看心情睡。我不是正着睡，有人跟我一起睡的时候，我就会正着睡。滚着睡，我是滚着睡的人，没有人跟我抢床，我就会滚着睡啊。睡姿是可以控制的，没人就可以想怎么睡就怎么睡，没有人的话，两颗枕头都是我的。意思说你刚刚翻身了，我翻身了，我现在换了一个姿势睡着，会有一个这个潜意识，就是我现在从右边换到左边睡着，有意思就不是睡神，通常要换姿势的时候不是会醒来吗？醒来，然后敲一下这样子，不会吗？我会有哎，会起来这样子，换一边，然后再继续睡这样子，或是就是。侧边躺腻了，然后就转身体朝下这样子，或是就再转正这样子，对，没有意思吗？这是没有意思的，应该是有意思的。我觉得我是有意识在换姿势的。就说哦，我现在睡到左边的枕头了，等一下再把它睡，再睡回去右边。因为有时候睡一睡会滚到左边的枕头去啊，然后就睡一睡再回来这样。睡得不够熟，真的假的？可是我觉得我睡得很好啊，通常我睡得久，会换姿势，还是因为睡太久，所以我一定要起来换个姿势，才有办法继续睡的。分享一个我昨天看到的一个东西，但也其实不是昨天开始的，但就是想跟大家分享很不重要的事情，很不重要的事情。就是大家有用过那个捷运站跟那个店家有那种行动充，可以借行动充。他有用过那个行动充吗？那
行动充现在很酷的就是，我之前有去日本的时候，我有借过日本的，就是同一个这样子，台湾也有，日本也有，就同一个城市就可以借的。然后他现在日本在跟歌店有那个合作，然后就觉得很神奇，就是他那个行动，你去借那个行动电源这样，他出来有可能是那个歌店的图案。谢十一的梦幻烟火。对，然后就说打开那个城市就可以看到那个里面有那个特别的。他不是会有这个，然后因为我不知道是不是我是在日区还是什么，然后他就有这个，这个什么 Charge Sport Music， 就是他这个，但他也不是音乐，他就是一个音档。然后它有18个这样子，然后它的实体就是行动充上面会印那个图案这样子，然后我就想说这个，但他好像说就是全国，就是日本全国会设置，总共会有什么4万多台这样子的这个行动充会有这个图案。他的行动充就长这样，但这个东西到什么时候我不知道，大家在日本的时候可以去借看看，我看大家有没有办法借到这个东西，看大家有没有办法借到这个，很酷耶，怎么要怎么样才借得到，他又不会跟你讲说哪里有这样子，是看运气吗？看运气吗？这样一直去到处借，而且你扫，因为它是扫 QR code， 就是你扫 QR code， 然后它就自动跳出来，所以它没有跳出来的话，它没有跳出那一台的话，就是你就只能拿其他台。在台湾借的可以在日本还，但是你可以去日本然后借到那一台，然后拿来台湾，回来台湾还这样子。你可能要付2个小时，大概四个小时的这个充电的这个钱。可以看到哪台有，但跳出来是随机。对啊，こんにちは、開導さん。还可以不还，要还就是要还，但是。反正他就会算那个时间这样子，算那个时间，他会算你借了多少时间这样子，可能就会有人不还啊，可能他们公司可以有一些这个可以采取一些手段，毕竟他都是绑那个手机啊，绑手机然后绑信用卡，因为他要直接付钱这样子，用手机可以直接付钱，所以他都是绑好的，所以应该。我是不知道啊，但感觉就是会有啊。他官网是姑且是有写说就是要归还。如果遗失太多台，可能他们会那个吧，想办法。最后一定会少，对啊，怎么可能全部都还在？大家可以去碰碰运气，在日本的人可以碰碰运气。对，我真的觉得很方便，因为我是一个很没有很喜欢带行动电源的人，反正就是你用到可能剩10%之类的，然后你就去借一台这样，然后大概不用充1个小时吧。大概充1个小时，你就可以满格，你就可以还回去，是找附近哪里有这样。其实就很多地方可以还。带小哥呢，我觉得还是很
但它还是很占那个包包的空间，因为包包就很小。台湾的我也有用过啊，但是因为就是很少，我很少会用到完全就是很需要那个行动点，因为很少会一直待在外面啊，就基本上都会进到室内。很少会真的没电到需要去借行动充，所以很少借这样子。但是因为出国嘛，出国就会拍照什么。会一直拍照，会一直用手机，然后手机就会电就会掉的比较快。啊，800就不用还了，800块很便宜，对于粉丝来说，800块获得一台行动电源，还有那个图这样子，就电视就把修改奈迪斯克，很有趣。Rebel 的爱的熊抱，800买起来，也不是鼓励大家去偷人家行动电源。4万台只会越来越少，绝对会越来越少。我先提出来，我没有提出来，我只是说感觉很难，因为像有些人他就是在日本嘛，他可能去借这样子，他去借到行动充这样子，然后可能他是在东京这种大城市接到这样，然后他就说他要把那个带回去自己的吉摩托，然后还这样子，然后就那他那个地区的人就有机会可以借到那个行动充这样子。谢谢荣哥啾啾你哦，然后就说那可不可以就是。在日本借到，然后带回来台湾还这样，然后我在台湾我就可以有机会借到，我就可以有机会借到那个行动充。主要是他不会写吧，我不知道他会不会写，但是感觉他不会写，他不会写说哪间店现在有这个有一台的。他如果没有写的话，就感觉很难。就是你可能要赌那种可能磁带会有很多之类的。对啊，可能就会在一些很莫名其妙的地方突然接到这样子，就是佛心最容易突然接到这样。是多还是少？
谢谢小伟的啾啾牛，感觉没有很多，也没有很多。全国来说，对啊，感觉不多，而且一台。一台那个行动机器的感觉应该就有十机之类的。我的鼻涕。不少数字君要去日本，这个月有什么活动？写真什么？合照会，握手，视讯会，合照会。四万个据点里，那我真的觉得能借到很厉害。看到年底月底活动的合照，关键是写给会遵守的人看的，确实。随机投放，然后有人借走了之后，他就会再去其他地方。真的很难，这是一个非常难的活动，而且就代表说，可能他会从东京可能本来有三十台这样子，然后可能有20个人都想说。东京应该很多，然后就把它带去其他地方还的，然后就东京就没有了。东京的复仇，对，看看还有什么要讲，讲那个被
ban 掉的那个版权，被ban 掉的音乐。谢谢十一的爱的熊抱。总之，我就是我在那个练习前，练习开始前的时候，我上传的那个 reels 这样子。然后我就想说他上传的嘛这样子，然后我就去练习，然后练习完之后我就回去看一下那个 IG 这样子，我就想说好像没有什么那个留言这样子，为什么没有什么留言这样子，然后我就回去看了这个 Reels 这样，然后他就跳出来一个说，就是这音乐在你所在的地方不能使用还是什么，就是什么没有版权还是什么的，反正他就说这个音乐你不能使用这样子，所以他就没有，他就变成无声的 reels 了。然后我不知道是为什么，就大家说什么他消失了几个小时这样子，我就想说是因为他被 ban 掉，所以他们先被消失了这样子。然后反正他就说版权不行，所以没有音乐这样子。然后我就按那个申诉啊。我就按了申诉这样子，然后他就说，他就给你一些选项这样子，然后说你可以申诉，然后他可以再帮你审核这样子，可不可以过这样子，然后我就按申诉这样子。我就写申诉，然后我的理由写 AKB48 group member 这样，然后我就按了这个送出，我就只打了这个三个单字，然后就在想什么会过吗？这样会过吗？这样子，这样会过吗？我不知道会不会过，但是我就只写了就是 AKB 就是这个集团的成员这样。然后就可能半夜的时候，他就突然音乐就回来了，这样大家就说音乐回来，然后我就想说过了，我想说真的假的，他真的给我回来了这个音乐这样，因为我本来是想说如果他真的就不给我音乐，我就真的要之后可能会把它典藏掉这样，然后反正后来就音乐就回来了。安全审核很严格，我不知道反正就是我应该是六七点七点的时候上传，然后他就被 ban 掉了，但是因为我练习，我就没有看到手机这样，然后后来大概九点多快十点的时候，我就发现哦，现在是没有音乐，就是他上传了，但是他没有音乐。我想说好麻烦了，好麻烦了。嗯，对。嗯，其实本来找这首歌就很难，就没有什么影片可以看，而且他们每个版本还跳的不一样，我不知道，我就在想到底要跳，到底要选哪个这样子。姑且是看了那个 AKB 某一场演唱会的版本，但是贝贝然后把音乐，主要就是贝贝把音乐，然后就会没什么人看那个 reels 啊，所以我就会想要删掉，因为他那个时候他就一直卡在什么5000、3000、4000、5000，没有在动，那个就是卡在一个很丑的数字这样，我那个强迫症就很想要把它删掉。
但有了就没事了。就是丑的部分，对啊，我还是会看那个 reels 的这个数字。基本上他只要有破万的话，我就会让他留着。但他没有破万，我就会很想要把他典藏掉。谢谢吉米做的啾啾牛。强迫症，对啊，我的强迫症叫做这个 reels 上面都有一个万字这样，这是我一个强迫症。年被典藏的原因也是因为没破，对，因为以前那个，以前对，以前应该也是那个 reels 刚开始的时候吧。对，我的是写万，不是写 k。写 K 的话看起来会很厉害，因为它会是那种什么22K 这样子，看起来数字好像很厉害这样。看吧，你玩我多了一点。你想说怎么会这么少？少了很多吗？应该没有吧，没有少很多吗？有时候会这样滑，然后这个还好，这样我就会典藏掉。在找旧的卡，我才发现不见了。有些被典藏，对啊，被典藏的 reels。谢谢水豚的告白气球。典藏一些还好的，就典藏。点它掉就是因为我不喜欢那个框而已。后来觉得那个框不想要那个框，其实 K 看起来就多一位数字，对啊，那这个就是当初有看到的人，谢谢哈西的香槟。对，当初有看到的人比较幸运，可以考虑让他。我这些东西没有留档啊，其实。八千，这个是八千。脚链也是八千，这个是七千，啊，这个有1.3万，但是我不喜欢这个框，这8200，这个只有4000，蜂巢只有4000，嗯。那个都少少的，可能是因为刚刚开始了 reels 这2900，毎月やるの。5周年の1位が疫苗打つとしたら毎月
ランライフでルーレットやります。で 毎月そこから1年の企画です。メニューの総動員他可能会存活在哪个贴文里的这个影片里，因为我没有放在贴文里，我一直以为我有放在贴文里，但好像没有这回事。今天是不是也要找个契机延续下去？到什么时候啊？是几月开始的？现在已经就是第三个月了吧，第三个月，那些原本都是限动吧，那些原本都是限动吧，对，对吗？好像是。限动吗？那时候是放 reels， 大家不会发现我上传的 reels 这样子，所以那时候就是说放限动嘛，但是放限动它又不能超过几秒，超过几秒它就会砍半这样子，它就会帮你剪成两个影片这样子。分了好多个，有啊，这个35万的那个有留着，但后来的那个就没有留着，反正这个就，哎呦，这边的就有留着。后面人就没有留着，后面人就没有留着。你那个是7天份，不是因为那个是浪 life 的那个特效。的一个，那个就是说7天发7个这样子，然后所以是7个同整那一个贴文，但后来那些东西就是应该也是一个月一个月这样发，然后所以我发完我就删掉，就我不会累积那个什么每个月的影片。档案还得是我，对，非常的快。
需要一个影片管理中心。第二次好像快要一年份，好像真的不会留，对，不会留那么久，大家自己留，大家自己留啊，自己留。有看到就有看到，错过就是错过了，大家。姑且告诉大家，那个现在有个 tag， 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还有为各位放了一个这个阿兹玛雷萨比达姆斯。然后你点这个连续动的话，就会有这些这个有跳舞的，就放在这里，比较好，比较方便大家观看的。那个唯一一个有框但是被留下来的，因为他有2.4万，看流量流的人，大家可以从那边去看。如果大家想，大家不想要中间穿插一些这个有的没的的话，这样只想看跳舞的话，就直接点那个进去就好。谁每次会用这个 tag？ 用这个 tag 的话，基本上都是故意的，要先故意才有办法去用到这个 hashtag， 根本不会有人去打这个 hashtag。通常是要有意识去做这件事的人才会去做。谢谢缘分相遇。一定是，绝对是故意的。这个不是这么好容易撞的一个 hashtag。吃零食的话会比较不会过敏吗？有这种事吗？我如果吃零食的话会比较不会过敏吗？转移这个注意力，转移这个流鼻涕的注意力。总是要进食。至少会忘记。三姐真开始了，大家虽然还没有发，突然想起三姐真已经出来了。照片呢还没有想。
反正就那样，反正就还久嘛，反正你们还不会下手嘛，还久，到22是吧？黑黑的还是白白的？白色比较多吧。预计18号下单，你还有下那个时间哦，时间线，下单的时间线。现在是白的，对。可能姐姐觉得我不能全黑。可能黑色的没有很适合我，这样黑色的衣服，他的黑色的衣服这样，有扳手吗？我好像我拿什么拍我就不记得，我有点不记得，我有拿扳手吗？可能没有。你刚刚不知道有哪些服装，眼花。可以，有一张可以给大家先看。雨伞，每个人搭起来很不一样，对啊。可以给大家先看，抢先看，深血液配。黑的、啊，蛮黑的吧，根本没有人看得出我穿什么。没有看到其他成员拿雨伞，哎、欸，我也没有拿，我只是我自己在拍照的时候说有人拿这个雨伞吗？姐姐说有啊，应该有其他有人有拿雨伞这样子。我说真的假的，有人有拿雨伞哦这样，我就拿雨伞拍了几张照片。靴子跟头发，你觉得正常是不会拿雨伞拍这种照片，室内开伞。指定款会被克数，绝对会被克数。人数变多了，头好痛。实际上我没有拿雨伞当道具，但是我自己拍照是拍了蛮多这个拿着雨伞的照片，所以我完全不记得我到底拿了什么拍照。我应该是拿那个漆罐，喷漆的那个罐子，我应该是拿那个拍的。还有那个这个，我有缠，我有缠，但我不知道它有没有用。这样子，有缠这个，这个叫什么绷带？而已吧，就是绷带跟这个喷漆罐，好像就这两个。就是拍的
个时候餐才缠上去的，所以缠完这样拍完的话就拿掉了，拿掉之后就不会再缠回去。完全没有，完全没有留下，没有留下任何我有拿着道具的照片。现在是白色的，是白色的，完全没有，完全没有留下任何东西。为什么？好中二的样子，好像没有。要修正你那有多好？限动限动我有拿扳手，拍照我有拿那个刷子，跟那个漆罐，我还拿了一根扫把，这都是我拍的时候没有用到的道具。这些妆感真的有点脏，我不知道有什么差别，有差别吗？这些的妆有什么差别？还不想修图，因为这些东西是用原相机拍的，就很懒得处理。实际买不到这样的照片，对，实际买不到这样的照片。配拍的实际照片没有关系，但实际照片也蛮好看的。业配照的体验味，就是刚刚的雨伞照啊。三贤的选图是我们选，不是、欸。我的照片肯定是不太担心，是为何？已经不用担心了，是吗？来抢先看，0.1秒，刚刚有一个一秒。加个数是选的吗？不是。No， 不是常常被拍崩修崩的，他们都说我是那个、啊，不知道，他们都说你就拍10分钟就好，这样之类的。我是什么？我是那种时间会被压缩的人，这样。说可以啦，很快很快，可以了可以了，下一个下一个半孙这样，来来可以了可以了，下一个大头大头这样，拍拍的，好下一位这样子，嗯，就是说可能有些就比如说那种刚进来的比较久，比如四七五七这样。
可能要拍比较久这样，然后我就说可以啦，一起生一起生，姐姐就说一起生可以啦，十分钟五分钟，快速快速拍完这样，就可能其他人要拍个大概300-500这样，我们可能大概就是半身，就是全身大概100这样子。可能其他人全身要拍到300多这样子，一直想办法瞧这样子。可以了，可以了。但主要就是基本上，我觉得我妆有画好的话，基本上都还蛮好的。除非有时候那种可能眼睫毛没有弄好，然后就可能会看起来这样子。我说姐眼睛张开，我说姐我有张开，只是那个可能眼睫毛它已经这样塌下来，所以它会压到这个眼睛，所以看起来会没有张开。我说姐我张开了，然后我就要一直这样推上去，推上去，看起来眼睛会比较大。有时候有些人可能拍一拍就会开始累了，然后他说开始眼睛无神咯，眼睛无神咯，开始空洞这样，没有光，眼睛开始没有光这样，大家开始这样。整组都垂的，其实那个巴丹的话就比较。巴丹的眼睫毛就比较重，所以巴丹就比较有这个说眼睛要睁开的这个状况。会不会压力比较大？换衣服拍照应该不会比较大，因为反正都要等其他人，都在需要等其他人。快的人先上来先上，没有哎、欸，因为他会有一个排程，这样就是今天有谁这样子，然后第一组是谁，第二组是谁，第三组是谁这样子，反正基本上第一组绝对会比第二组跟第三组早拍这样子，基本上不会有第一组的谁拍完，然后第三组的人插队去拍，真的不太会有，反正就是再怎么样，你都要等到一二组拍完才会轮到你，所以在那之前你就是这样。闲到这样子，然后在旁边这样子，什么时候到这样子？什么时候到这样子？就可能是，要么就是如果还没有衣服的话，就先去穿其他的这样子，先拍其他可以拍的东西。精神不好，通常是啊，通常有人就会开始先在旁边吃完便当，然后就先睡这样，先睡，然后睡一睡这样子，差不多可以去准备补妆这样子，然后再去补妆，然后再来这样子，但还是继续等这样，基本上就是一直在等拍成写的时候。之前好像有看到，就是 AKB 他们拍生写真还是拍什么拍照的时候，他们是一个很大的棚，然后会有很多景这样子，然后会有很多摄影师同时咔嚓咔嚓咔嚓，这边也在咔嚓，这边也在咔嚓咔嚓，这边也在咔嚓咔嚓，同时这样很酷哎。但因为我们就只有一个摄影师，两个，但是生写真就只有一个这样。一个就是拍其他
要用的素材这样。所以我们就是不管多少人，就是只能一个一个拍这样子。但是叔叔，因为叔叔，因为我们人很多，所以会分很多天的。反正他就是很多天，他不能休息的，然后就会这样，就是有时候他拍一拍，他会去休息，然后换他的助手这样，然后帮他拍一拍，然后他休息完，他就回来，然后继续拍，然后拍一拍，他就会再换助手拍一拍这样。有时候可能我不是第一天的话，那我去，因为我这个人选择障碍这样子，我就说，姐就会说你要先去挑衣服吗？我说我不知道挑什么，我不知道穿什么，姐有想法吗？要穿哪个这样子？然后我就说还是可以先看前几天大家穿起来怎么样子，然后就去问姐姐说可以看照片吗？然后姐姐要打开那个照片的档案真的是打不开，太多照片要找，是大海捞针，就是。一天的那个量很可怕这样子，因为反正就是拍很多的照片这样子，然后要找就找很久，一天的那个图库就超大，听说什么我们拍一次生写真要用掉好几个硬碟什么的。好几 T 什么的，几 TB 之类，会弄会用掉几个硬碟这样，到底是按了多少张？但是因为你看生写真，他就只用到三张，不是吗？全身、半身、大头这样子，但是全身肯定就会有个150这样，200张、300张，我每次都想说需要拍这么多张，但是。姐姐们可能就是会这样一直看那个照片，看到能用的这样子，想说真的没有能用的吗？这样子，就是会拍很多张这样子，半身跟大头，拍很久，拍很久，说这样一直这样一直拍，然后一直换姿势，一直换姿势，然后拍，然后拍了超久，拍了超久，最后会选一张这样，然后我每次都想说。真的有需要这么拍那么多张？节选的，对，只取一票。所以像这种，后来就是真的是，就真的拍超少张，我忘记是拍什么。反正就是拍那种类似宣传照这种，宣传这种就站着，然后会掰背，然后会去背的那种照片的。来10张解决，我想10张这样子，1张、2张、3张、4张，然后安静的站着了1张。不笑了1张的，然后站，然后拍完就说，好，应该有可以用的，可以用，下一个这样子，然后就被赶走了这样，然后可能那种研究生就会，姐姐还会说什么，来这个手啊笑，先放松嘴巴先放松，好笑，狂按的。眼睛睁开啊，再放松一点，眼睛再放松一点，这样。之类的。先不要笑，好笑。刚拍这样子，然后到我的那个快门就这样，好。好，结束。
那个张数很明显的就不一样。他们可能意识到就是不需要拍这么多张，反正总会有一张可以用的，总会有一张可以用，不需要这么多张，这样要很，这样要选图很难选，所以他就是这样。好，应该有可以用的，有。好，换一个。所以就是很好笑，反正就是拍拍，因为就是每天的那个人不一样嘛，可能今天可能事情比较多，今天可能一起生就不刚好都在这边了，可能今天就是很多研究生这样子，反正就是会拍一拍。他说这个很夸张，姐姐们会有一个这个。大致上的说，这个应该要拍很久，这个要，哦，这个应该很快，这个可以啦，可以啦，这样。处理应该是我们自己公司的。他只是负责拍照。5点啦！硬碟应该是我们自己给的吧。之前有看到他们说什么啊，要拍升学啦，要买硬碟之类的，说，听到他们说我要买硬碟，你也要买硬碟吗？升学的时候应该会用到很多很多这个记忆体哦，你要不要一起买这样子？买硬碟。相信给成员自己修图，你光看那个每个月这个会员花絮的那个桌布就可以看出每个人修图的方式完全长得非常的没有一致性，完全没有一致性，我的图就会很白这样子，只有我的图会很白，但是有些人就会完全看起来像没修一样，特别暗，有些人就会完全磨得很好这样子。他发现每个月都有，不一定。我的色调就很白，我把那个肤色直接拉掉。看不出来是他。图就是，对，这种都是自己修的，那你就可以看出这个落差嘛，这个落差太多了，太多了，没有办法变成一个商品，没有办法变成一个升学证。你一包生写真里面，你会收到一张超级亮的照片，跟看起来像没修的照片，跟看起来修的很不一样的照片。这样很不舒服，这样摊开的时候很不舒服，就是它会很杂乱。谢谢小林的带你去流浪。
至少反正那种小卡什么的，小卡这种兜粉的这种桌布这种，通常都是成员自己修的。还不懂会很崩溃，就是三张摆在一起，发现这一张的脸特别白，这一张的脸没有比较白这样，然后这一张又好像还好这样，三张放在一起的时候会很不愉快。不厚的，对。就那个表姐去日本，说可以问有没有想要的，我就传了这个，我说有什么口味都可以，我都吃这样。不用买什么东西，所以可以买这种占体积的东西。我甚至以前请那个大姨代购那个洗发精跟润发乳，这样两罐超重。我是觉得感觉比乐事多一点，洗发精跟润发乳就很适合。你说重量吗？但有些人很容易那个超重。空还轻，很脆，因为它是卡大阿耶。比较硬的这个可以咬很久。嘴巴开开的就会很大声。
背景听完全是 ASMR 啊，这很适合哎，那种吃播主可以用这个。你说开声波吗？在半夜的时候开声波，然后吃洋芋片，跳起来。请不要很过分。画面杀伤力比较大，不好说啊。有的人就是那个想象力比较丰富，这样他听到这个洋芋片的声音，他就会想象到洋芋片的味道，然后他就会想象那个画面，然后他就会开始想吃的。还要搭配吸泡面的声音。吸泡面，可是有人会吃洋芋片又吃泡面吗？择一，我是会择一。是会越吃越好吃，我真的觉得洋芋片一包有办法不吃完的人真的很厉害。吃完泡面才嘴馋的时候，没有把体重当一回事的时候。拿去冰？你说把洋芋片拿去冰吗？我第一次看到有人把洋芋片拿去冰。变成马铃薯糖。跟大家分享我的新的桌布，这算新的桌布。不算炫耀啊，大家都可以办到的事情，不要炫耀。不是他开发的，不是啊，是他
有上层在 X 的照片。我只是把它做成桌布而已。没有没有，我甚至还有放在兜粉里，同一张照片。没有人发现。同一张是同一张。真的很醉很大声。我嘴巴已经有闭起来。我妈吃东西嘴巴都不要闭起来，我说请你嘴巴闭起来。冲击效果真好。突如其来的爆料，他说你突然这样跟我讲，他嘴巴闭起来他就不会吃饭了。我说最好是闭起来嘴巴就不会吃饭。他就是典型的那种吃饭会有那种咀嚼声的人。我说你可以不要那样吃饭，我每次都会学他。我说你可以不要这样吃饭。他嘴巴关起来，他就没有办法。天啊！我说你这种真的就是最会被人家讨厌的那种咀嚼声哦。他说吃饭要怎么不把嘴巴张开吃？我说你有这么难？吃饭有声音会被打，他真的很大声，因为有时候就是他如果架子上来，然后我们会在客厅吃饭，他就会坐在我旁边啊，然后他就会看电视，然后这样，可是他会这样咬，然后他因为他嘴巴就没有关起来，然后。他也不是在什么，他是真的是在嚼这样子，然后也没有在咬什么饭这样子，就只是一直在嚼这样子。然后我就想说，就他也不是很大口，所以嘴巴闭不起来，他真的是剩一点点，但是要这样。然后我就会在旁边这样，我就在旁边学他，他这样。我说你嘴巴不要张这么开。吃饭可以不要有那个声音吗？我学长，因为我想要让他意识到说这个声音听起来很不愉悦啊，我说你不觉得听起来就是很那个吗？你可不可以不要一直发出那个声音？我才是妈妈。那我要跟大家分享说，我妈是我差点害死她的一个，她是我差点害死她。我说
为什么？他说他前几天问我说，你桌上那个红茶放多久？我就说，想不起来这样。他说你是用嘴巴喝还是你倒出来？我说倒杯子，我是倒杯子出来喝这样。然后他就是一脸这样怀疑这样，然后他就从那个冰箱拿出来一罐新的这样子，然后他就喝了那一罐，然后隔天回到家的时候，他说你差点害死我，我说为什么这样？他说我不是喝了你那个红茶吗这样子。然后他出门的时候，他就觉得说很不舒服，胃很不舒服，然后胀气这样子，然后他就觉得说为什么他吃了什么东西这样子，他吃到什么东西然后不舒服这样子，然后他说不知道为什么这样子，然后不舒服，然后他就去，因为他跟朋友约好要去吃饭，所以他就去买了那个胃药之类的，然后他就吃了这样，然后就好一点，但还是有去吃饭。然后他说他那一整天他都一直胃很不舒服的，然后他说他回来看了一下那个饮料，他说他九月过期的。我说怎么可能他九月过？我跟他讲说他怎么可能九月过期？他真的过期了吗？他过期了吗？可是我喝怎么没有事情这样子？啊，我喝怎么没有事情？然后他说他已经过期两个月这样子。我就说，可是他喝起来没有任何问题啊。但他说他喝那个新的放在冰箱的那个九月过期的那个红茶，但是因为他是那个大家知道吗？那个美昭健康，所以我在想是美昭健康本来就可能对肠胃比较那个，然后他还过期。我不知道为什么，他说我今天真的是超级不舒服。我说你确定真的是红茶的问题？不是，他真的是全新开的，没有开过的那种。他不是喝我那个已经放了不知道放多久，那个打开然后不知道放多久。是吧？后来根本在外面，他说他没有啊，他想不到他吃了什么。反正他一看到那个红茶过期，他就铁定，一定是这个的错。特别喜欢过期的东西，他没有啊。那种美妆也可以变到过期，就是说我一瓶喝很久啊。可以放到过期两个，我不知道啊，我就是觉得它怎么可能会过期，然后它就真的过期。他说你去看那个回收这样，因为他已经把它放到那个回收那个瓶子，然后我就这样把瓶子拿起来看，我看真的耶，九月。我说怎么可能九月我喝都没有事情，为什么你喝就有事情这样？他就说他看的时候他过期。他是买的吗？就很久以前买的，那个。很久以前，好像是很久以前有一箱，就是那一箱。谢谢带你去流量，然后我妈就说：“你那个剩下的不要再给我拿出来喝哦。”这样，我说：“哦。”首歌的时候买的，应该是哦，应该都是那个时候买
没有整批处理掉，因为回收有点满，这样他就说他下次来再把它处理掉。他说你不要再去把它拿出来喝。他就是过期的东西会帮我丢的特别快。意料之外的短，然后他平常锻炼不怎么喝就没事，真的是没有事。然后我就说，因为他不是喝这个过期两个月，然后他就胃胀气，然后不舒服的。有时候我真的说，那好险你那一次去日本真的没有吃我那个三明治，毕竟三明治是连我都不舒服，但是我的不舒服是我还是撑了一个晚上，我还是撑了一个晚上。那如果是他吃了，他可能吃了一口，他可能就要躺一天了。主要是我还把那整个都吃掉，我整个都吃掉，我整个三明治都吃掉。他就说那当下他就想说都不留一口给他吃这样子。但是他隔天看到他就想说还好他没有吃一口这样，他可能说他如果吃了那一口可能会很惨这样子。我还吃了一个欸，一个，因为他是两个这样，两个这样三明治这样，我就把它吃掉了。然后我那天晚上就一直觉得很恶心的那种感觉，很恶心的那种感觉。然后早上起来就觉得很恶心的感觉。拯救，我拯救了他，我把他直接吃掉了这样。我贪吃就有妈妈，也没有我贪吃就好像是因为反正他去吃他的，然后我去吃我的，然后我就买了那个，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还是那个啊，不是说什么有的饭店就是你出门之后他连卡拔掉那个冰箱是没有电的，还是他是没有电的。他冰在那个没有电的冰箱里面，然后回到家的时候就插了嘛，所以他冰箱又凉了这样子。但也是冰在饭店的冰箱坏掉，还是买回来的时候他就已经坏掉了，就是我到现在都不知道到底是哪一个部分他出了问题。没有电的冰箱能叫做冰箱吗？因为我们这次去横滨还是去哪里，然后什么林依云还是蔡雅恩说什么那个房卡拔掉的话冰箱就会没有电。我说真的假的会没有电了？他说对啊，那所以你放在冰箱里的那个布丁什么的就会坏掉什么的，所以他说需要房间要插着一张卡的。我说真的假的是吗？我怎么不知道？因为他说什么他们没有插卡，所以就坏掉了这样子，他们是这么说的。你都插信用卡，我这个我应该是插了那个南桥水晶的小卡。我插我的、啊。
我记得就是有一个卡套这样，我有一个卡套这样，然后反正我就把房卡放在这个卡套里面这样，然后就把我的小卡拿出来，然后就把它插在这里，插在上面这样子。有可能放了忘记拿走，不会忘记拿走吧？它是真的贵。因为他们就说插什么都可以啊，这样子。但因为那个是我当下拿出来最快的东西，所以我就直接这样把它拿出来，然后这样插上去。因为不然的话，我还要拿出钱包，然后把那个什么信用卡还是什么拿出来，就很麻烦。所以我就直接从口袋这样拿出来，然后把这张卡这样抽出来，就放进去。就是说那些卡都在钱包里，我不想要打开我的包包，然后拿出钱包，然后因为那种卡就是像房卡，就进去房卡，然后就放桌上，就是它会放在这个显眼的地方，所以拿出来很快。你在放悠悠卡，因为我有卡，我就是也觉得用不到，我就会已经收起来这样子。你们都需要那张小卡。小小卡，但我觉得爱心肥皂那个比较可爱。不是啊，就是说那些偶像本人自己用自己的周边都不会有任何的这个不舍得这个心情，不会有这些不舍得，就是这样理所当然的做这些事情。毕竟公司有很多，坏了再跟公司拿就好了。说姐，还有那个小卡还有多的吗？直接这样抽一张。手机打开就有。宁愿打开皮包，毕竟大家没有这个，大家没有后路可以。走这样子，大家拿那一张就是那一张，就是要好好留着。但是，就因为我们就像那个27小卡，不是去后去嘛？那有一些小卡就是多了嘛，那就真的是可以这样一直拿。基本上问他说有多吗？他都会说有多。因为小卡反正他们印的量就很大，这样就一定会就是有多这样，或是 B 品这样。但是基本上我们对，可能有些人对 B 品有点那个吧，但我是对我个人的 B 品没有任何的这个，我觉得可以啊，可以啊。你说上面有压痕哦？没关系，没关系，没关系啊，压痕也可以。拿出来卖的量很少。吉米周已经有很多小卡了，厚厚卷小卡。任何你都说，你也想当小卡富翁？其实那种成员的小卡。就不太需要送成员，因为毕竟公司真的很多。有时候可能大家想说成员没有，但其实就是要一下，通常都会有。
其实要一下多少会有，你们真的是可以送给粉丝就好了。他说没有，但是他没有吃药啊。没有，老实说真的剩很多。你亏了，你亏了。你亏了，你亏了。演唱会 VV AIV 的闪卡没有。多难只要等他们毕业。那很明目张胆哦。总不可能突然有人可以卖30张这样。有内鬼，有内鬼。现在20张找你签名，我有帮那个原子族签过这样。但他有突签，所以没有这个转卖的风险。你就会看到上面有写原子族的这个名字。但是要找太明显。其实年底应该可以。要光是把那些清一清。大福袋这样。小卡大福袋。打开全部都是南桥水晶小卡。盲盒150张，就是祭典的时候。快卖福袋了。但可能他们想要这个小卡的稀有度，所以宁愿不赚钱也不给你们这样。福袋里面放卖不掉。以后得去买150的饮料。这包吃很久哎。
安利的机合照机会很少，真的很少啊。毕竟现在我合照会，不，生日会也没在拍，拍一个。现在能确定的就是那个公演30场一定有一张拍你的。机会特别少，自行饥饿行销。有吗？只有我机会特别少吗？大家也没有很多到哪里去吧。大家也没有多到哪里去吧。谢谢张和喵喵带你去流浪。其他的生日会拍，是哦。会拍，目前多少都有拍，是什么卡户第一名可以拍，是不是？还是什么？拍跟拍的照是两回事。那也是我投的，蔡仁有啊，蔡仁不是有拍立的。30场有成就感。高层要回答很难，真的很难。请车员好好出题，就是要出大家不知道的。一人出题肯定超级难。运气啊，有一半也是运气，完全。请问每招过期多久？请问我最近吃了以下哪一个过期的食品？这样子。完全就是靠运气，没有要让任何人就是靠这个实力赢得拍立得这样子。全都运气题，对，全都运气题。会觉得这种抽奖，这种抽法比较那个，掌握在自己手上，这个就是自己的运了。但是如果是我抽的话，那就是我的这个手气嘛。那大家自己点的，但大家就会说自己很衰，这样一都是选错的这样。可以，大家会可以怪自己这样子。那我抽的话，大家就只能怪我。自己决定自己的生死，
放着就可以牵拖。对啊，所以我都跟大家讲说不抽奖，不抽奖，没有要办抽奖。买多的位置可能会有要当大胃王的风险，这样子。在现场当大胃王。空位不好，谢谢数字家的啾啾你哦。想拿多数周边就去跟那种想要进场但他不用周边的人换啊。真是会没意外的话。应该是不会有意外了，应该没意外的话是一月。不想要我周边的人上，但总是会有那种买两张的人啊，买两张的人，然后他觉得是有两张票嘛，那你也只能妥协嘛，你要嘛就是没有周边但是可以进去看，要嘛就是没有周边也不能进去看。对，你只有两个选项，那你要不要抛弃没有周边但是进去看？就是说实际上就是会有人买复数张啊。这又不是我能够就是控制的事情，大家买复数张我也没办法，毕竟啊他们就很会抢这样子。那是最惨的情况，对啊，没有周边也没有进场，也进不了场，这样就也没办法。人买复数张也算就业绩啊，但就是会希望其他人也进得来啊，总比一个人买这样子，一人买三四张这样子。我是说，像这种卖的晚的，有很多人说没有抢到，就会很希望让他们进来。他没有卖完的话，当然买多数装。让他卖完也是蛮好的。一月会有什么形式的出发？我猜日期写错，别再出发。在开放买复数张，他没有，本来就只能买一张，请往别出包的方向走。我猜会是怎么个出包法？只能买一张，那还可以买复数张的人很厉害，
毕竟集奖的时候就可以知道哪些人买了集奖。前十名，前十名感觉很棒哎，有字写错还可以接受，每年都会有啊，每年都会有一些人买到票，但是他没有付钱，然后过一阵子再释出这样。每个生日会都会有这个，每个生日会都会经历。别提早开卖的话，大家都要提前那个12点的时候，凌晨12点的时候就要先上线。这样说是卖周边，就不是这样说话，就不是这样说了。说的好像我的票很不重要，说的好像生日会很不重要，就只要周边就好了。请你收回那句话。当然是为了看演出，对，周边是送的，周边是送的。希望不会出包，对啊。只有后台应该吧，应该，我看他应该是找不到什么其他的场地。今天的第九名有两个瘦子家跟荣哥，谢谢，感谢。第八名是水土云，谢谢水土云。第七名是中和喵喵，谢谢中和喵喵。第六名是吉米粥，谢谢吉米粥。第五名是小林，谢谢小林。第四名是小伟，谢谢小伟。第三名是纪伟，谢谢纪伟。第二名是 River， 谢谢 River。第一名是十一，谢谢十一，辛苦了。辛苦了，辛苦了。再来就是，下次是什么时候？下次应该是礼拜四，同个时间。对，就我过敏，已经好像没有刚刚这么严重。下次直播见，拜拜，拜拜。